各位，你哋好，欢迎大家嚟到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我叫阿凡，系你哋嘅电脑播讲员。今日我哋会继续为大家介绍波叔嘅生平。今日我哋将会介绍梁醒波喺1963年同1964年嘅演艺作品。梁醒波1963年作品有《胡桃福星》，1963年饰演福星富户延寿老衬行大运，1963年饰演游健。《风雨一平机》，1963年饰演白沙人老豆赚钱女享福，1963年胡灰卖人头，1963年饰演胡灰。《孤凤相初》，1963年饰演肥伯伯天齐子会武，1963年饰演皇帝三傻寻女，1963年饰演梁醒球。《追凶记》1963李仙，1963年饰演郑旦麦底算盘，1963年饰演古大昌。《妙人奇遇》1963年饰演唐纳红粉金刚，1963年饰演施金荣四海一家亲，1963年饰演武叔伟。《南北鸳鸯侠》1963年凤国惊魂，1963年饰演肥三万事圣意，1963年饰演徐四海。《无敌鸳鸯剑》1963年饰演神偷王五一对好冤家，1963年饰演姑丈周时通咖啡女郎，1963年饰演蔡远河。梁醒波在1964年的作品有两个懵仔争老豆，1964年饰演大宝七喜临门，1964年饰演王文正周新旭。一味靠滚，1964年饰演徐宏恩凤和明，1964年饰演赵东升生神仙，1964年饰演三百富及欧云使者。天从人愿1964年饰演陈梦橙南北两衬家，1964年饰演吴龙望德运一条龙，1964年饰演李长发。老婆本1964年饰演梁伯俏冤家，1964年饰演周老板隐形福星，1964年饰演邱新发。秦香莲1964年饰演黄延龄乖孙，1964年饰演施百杰行运老爷车，1964年饰演吴多德。玫瑰夫人1964年饰演玫瑰富霍永森南北喜相逢，1964年饰演阿林十二栏杆十二钗，1964年饰演竹童添丁发财，1964年饰演朱启源阵阵美人威，1964年饰演千种五鼠闹东京，1964年饰演卢芳龙长凤舞庆新春，1964年饰演李波香城九凤，1964年鸿运当头，1964年佳儿佳妇，1964年饰演金长福玉龙三戏胭脂妇，1964年饰演霍一雷富贵满华堂，1964年饰演张英祥好仔不如好新抱，1964年饰演陈大新员外各位。关于波叔的生平事迹和他的演艺作品，我们今日就讲到这里。下一集我们会继续讲述波叔的生平和他的作品，希望大家继续收看，不要错过啊！如果大家喜欢我们这条片，就请大家给个 like 我们，和分享给你的朋友。同时，请大家记得订阅我们这个阿 N 与阿 Lam 频道，同埋记得揿埋个啷啷，咁我哋每次出片 ，YouTube 都会自动即时通知你哋。好，拜拜，我哋下一条片见。